分享一个令人震惊的事实：中国竟然用火车来调水。丹江口的清泉正悄悄北上，滋润着内蒙古的大地。中国的南水北调工程通过创新的丹水北运项目，展现了在解决水资源分布不均问题上的创新思维和实践能力。这一举措不仅高效，而且具有深远的社会和经济意义。你是否曾想过，火车除了载人运货，还能运水？这不是天方夜谭，而是中国南水北调工程中的一项创举——丹水北运。这个项目用火车将丹江口水库的清水安全送达北方干旱地区，解决了长久以来的水资源短缺问题。想象一下，当一列列火车呼啸而过，它们不再是简单的交通工具，而是变身为水资源的守护者。这不仅是对传统运输方式的一次大胆革新，更是对水资源调配理念的一次深刻变革。丹水北运项目的成功得益于一系列创新技术的运用。项目团队研发了大型尼龙液袋，这些液袋不仅容量巨大，而且密封性能极好，确保了水资源在长途运输过程中的安全。这一技术的突破让火车运输水成为了可能。但为什么要用火车而不是管道呢？这背后有着深思熟虑的考量。首先，利用现有的北煤南运铁路资源，可以大幅度降低运输成本。其次，火车运输的灵活性可以根据不同地区的用水需求，及时调整运输计划。再者，对于一些地形复杂、管道建设难度大的地区，火车运输无疑提供了一种更为实际的解决方案。这个项目不仅解决了北方地区的燃眉之急，更为当地居民的生活质量带来了实实在在的提升。清澈的丹江水如今可以在内蒙古的草原上流淌，滋养着那里的土地和人民。丹水北运，一个简单的名字，背后却承载着中国智慧和创新的力量。它不仅是一项工程，更是一种对未来美好生活的承诺和追求。让我们拭目以待，这个项目将如何继续书写中国水利史上的新篇章。让我们深入探索丹水北运项目的2个具体实例，看看它是如何实际操作并产生影响的。首先，让我们将目光投向2008-2次列车。这趟列车在2023年12月5日的试运行中，成功将2150吨丹江口水库的水运送到了内蒙古鄂尔多斯。这不仅是一次技术的验证，更是对可行性的有力证明。这2150吨水，如果按照每人每天2升水的需求来计算，足以满足107500人的日常用水。这不仅是数字上的胜利，更是对那些持怀疑态度的人的有力回应。再来看看经济效益。据国铁集团网站的数据，2022年浩吉铁路完成了9001.7万吨的运量。然而，这些由北向南运煤的列车在返程时大多是空载，这无疑造成了资源的浪费。丹水北运项目正好利用了这些返程空车，将闲置的运输能力转化为解决水资源短缺的有效途径。这不仅节约了成本，还提高了资源的利用效率。此外，丹水北运项目的实施还带动了西川县的经济发展。通过政企合作，该项目不仅解决了运输问题，还促进了当地产业的发展，为当地居民提供了更多的就业机会。这种模式的成功为其他地区提供了宝贵的经验，展示了如何通过创新的方式解决实际问题。这些实例和数据充分展示了丹水北运项目的实际效果和深远影响。它不仅是一项技术创新，更是一种理念的革新。它告诉我们，即使是最传统的运输方式，也能通过创新思维发挥出新的价值。随着丹水北运项目的深入实施，我们见证了一个创新解决方案如何巧妙地将现有资源重新配置，以应对水资源分布不均的挑战。从2008-2次列车的成功试运行，到浩吉铁路的空载返程利用，再到西川县经济发展的带动，每一个实例都是对这一项目深远意义的生动注脚。这个项目不仅仅是技术上的突破，更是对中国智慧和创新精神的体现。它告诉我们，面对复杂问题，我们总能通过创新找到解决之道。
而丹水北运所展现的正是这种不畏艰难、勇于探索的精神。现在让我们回到最初的问题，为什么要用火车而不是直接修管道？答案已经显而易见，火车运输不仅成本效益高，而且灵活迅速，能够根据需求及时调整运输计划。更重要的是，它开辟了一种新的资源利用方式，为解决类似挑战提供了新思路。然而，这是否意味着火车运输就是完美的解决方案呢？当然不是，每一种方法都有其局限性。火车运输也面临着诸如运输过程中的水质保障、长期运营的可持续性等问题，这就需要我们不断的探索和优化，以确保项目的长期稳定运行。丹水北运项目的成功，为我们提供了一个思考的契机。在面对资源分配不均、环境挑战等问题时，我们能否跳出传统思维，寻找更加创新、高效的解决方案？这不仅是对政策制定者和科研人员的挑战，也是对每一个人的思考。让我们一起关注丹水北运项目的未来发展，思考它对我们生活的可能影响，以及它为我们解决类似问题提供的启示。这不仅是一个关于水的故事，更是一个关于创新、合作和可持续发展的故事。